大家好，我是小安，欢迎您在百忙之中来到我的频道，每天为您分享养生健康知识。感谢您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俗话说，咳嗽一声如闷雷，不是老大你是谁？冬天天气特别寒冷，而且很干燥，抵抗力差的人很容易导致感冒咳嗽，咳起来难受真要命。咳嗽这个小小的症状，如我们不加以重视，尤其是老人和小孩这两个易感群体中，就会演变成严重的呼吸道问题。药物治疗虽然效果很快，但有时也会带来一些不必要的副作用。相比之下，食疗作为一种智能治疗好方式，你独特的温性和较少的副作用，逐渐会被越来越多的人所接受和喜爱。中医食疗理论认为，咳嗽是肺脏受到了外邪的侵袭，导致我们肺气上逆，气道不畅，肺湿宣促。所以在治疗咳嗽的时，治疗原则是宣肺平喘，化痰消炎止咳，滋阴润燥。今天用陈皮搭配这两物，止咳的效果立马翻10倍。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首先准备2块陈皮。陈皮是一种中药材，在经过晾晒后制成，它具有非常多独特的好处，因此被广泛用于中医药和日常保健。陈皮的功效和作用：第一，陈皮泡水喝可有效缓解感冒的症状和增强免疫力。陈皮中富含的挥发油具有抗病毒和抗炎的作用，可有效减轻感冒引起的咳嗽、鼻塞和喉咙痛等症状。第二，陈皮泡水喝也可缓解胃部不适和胃痛。陈皮富含挥发油和柠檬酸等成分，这些成分具有抗炎和镇痛的功效，可有效减轻身体胃酸过多引起的不适感而胃痛。如你经常感到胃部不舒服或有胃痛的问题，平时尝试喝一杯陈皮泡水，可有效缓解不适。第三，陈皮泡水喝还具有改善肠胃功能和预防胃病的作用。陈皮中的杨氏酸等成分能有效减少胃内的细菌和病毒数量，很好起到抑制炎症和抗菌的作用，有助于保护身体胃黏膜，预防胃炎和其他胃病的发生。同时，陈皮它还具有止呕和止泻的作用，有助于改善身体肠胃，调理肠道。第四，陈皮泡水喝有助于消化和促进食欲。根据中医理论，陈皮有理气健脾的功效，可有效缓解脾胃不和，促进身体胃肠蠕动，从而增加食欲和消化功能。如你常常感到食欲不振或身体消化不良，喝一杯陈皮泡水会给你带来一些帮助。第五，陈皮还含有大量丰富的抗氧化剂，可有效增强机体的免疫力，提高我们身体对抗病毒和细菌的能力。陈皮清洗干净，控水捞出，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罗汉果。第一，罗汉果可有效润喉止咳。罗汉果含有大量丰富的蛋白质、碳水化合物和多种维生素，对咽炎、咳嗽等疾病有很好的改善作用。罗汉果有清热润肺的作用，对由于感冒引起的咽痛、湿音、咳嗽，可喝罗汉果茶，具有非常好的作用。第二，清热解毒。罗汉果具有良好的清热解毒的功效，可用于治疗急性热毒病症，比如疮疡、口疮、咽炎等。第三，抗炎止痛。罗汉果对风热感冒的症状有效，具有抗炎止痛的作用，可有效缓解头痛、咽喉肿痛等不适症状。第四，抗氧化。罗汉果富含丰富维生素 C、黄酮类化合物等，具有非常好的抗氧化作用，有助于抑制身体自由基的产生，保护身体细胞免受氧化损害。第五，
降低血脂罗汉果中的多酚类化合物可有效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和甘油三酯含量，对我们改善血脂异常状态有一定的帮助。第六，防治慢性咽炎，罗汉果可有效防治慢性咽炎等病症。经科学显示，罗汉果泡水喝能有效地治疗慢性咽炎，并且口感非常不错，而且没有任何副作用。罗汉果洗干净之后，把它捏碎，捏碎好的罗汉果放入成品里面。接下来，我们准备几片枇杷叶，把这些毛茸茸的洗掉。枇杷叶尽量用老一点的叶子。枇杷叶是枇杷素的叶子去研究。枇杷叶具有润肺止咳、清肺、止咳化痰的功效。枇杷叶中所含的黄酮类化合物具有抗氧化、抗炎等多种功效，可有效提高免疫力，促进身体新陈代谢，预防各种疾病。枇杷叶的功效作用第一，枇杷叶中所含的黄酮类化合物有非常强的抗氧化功效，可有效清除自由基，减缓身体细胞老化，预防多种疾病。同时，这些黄酮类化合物还具有抗炎的功效，可有效抑制炎症反应，减轻炎症的症状。第二，枇杷叶还含有多种维生素、矿物质和氨基酸等营养成分，可有效促进人体新陈代谢，提高身体免疫力，预防身体感冒、喉炎等呼吸道疾病。第三，枇杷还有镇痛消炎的作用，可很好缓解头痛、口腔溃疡等疼痛的症状。此外，枇杷叶还具有抑菌消炎的作用，可有效抑制细菌的生长繁殖，预防身体细菌感染。枇杷叶还可润肺止咳，对有咳嗽、气喘等呼吸道疾病有一定的缓解作用。枇杷叶洗干净之后，我们把它剪碎，剪好的枇杷叶放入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几根金银花藤，也叫金银花根。金银藤的功效和作用：第一，清热解毒。金银花藤有清热解毒、疏散风热以及通络止痛的功效，可有效治疗温病发热、生热、头痛、咽痛、口渴等症。第二，疏风通络。金银花还可以治疗风湿热痹引起的关节红肿热痛、屈伸不利等问题。第三，消肿止痛。银花藤对臃肿疮疡都有非常好的治疗效果，可有效起到止痛和消肿的重要作用。金银花根洗干净之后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奶锅，把这些食材全部放锅里，加入1000毫升左右的开水，盖上盖子，大火煮开3分钟，再开小火煮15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小安每天都在用心教大家做养生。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一整天睡不着觉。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时间到了之后，一个止咳化痰水我们就做好了，我们直接倒出来杯子里趁热喝。陈皮、罗汉果、枇杷叶、金银花藤这几种食材加在一起，既可作为我们日常养生保健的食品，也可以在你感到嗓子喉咙不适、咳嗽时喝就好了。让我们的肺部没有毒素堆积，嗓子喉咙越来越舒服。好了，朋友们、家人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祝大家每天开开心心、快快乐乐、健健康康、平安幸福。我们明天再见，拜拜。